天是2018年11月25日。民进广播电台北京报道。民报发表记者刘丽的文章。题目是专家表示韩国瑜与柯文哲未来有望问鼎总统。台湾九合一选举今日投票，将选出各县市公职人员以及就十项议题公投，当中六个直辖市市长被视为台湾政治版图的重要角色，尤其高雄、台北因选情激烈而最受瞩目。竞逐连任的无党籍台北市长柯文哲和近期来势汹汹的国民党高雄市长候选人韩国瑜都不是典型的政党政客，专家普遍预测他们二人若时机合适，或会角逐总统大位，但第三势力虽有空间，若缺乏政党支持，热潮未必持久，而明星人物也会经常变换。全台湾1900多万合资格选民今日将选出 1.1 万名县市长、县市议员以及村里长等公职人员。中央社引述众选会主委陈英前称，今日下午4时投票结束后，预计晚上9时前可点完公职人员选举票，直辖市选举结果会在7至8时就知道结果，11时最后公布，公投票则要到明日25日凌晨零时点完，至20时最后公布结果。韩国瑜标榜清廉，表示如我贪污放弃假释。由于助选活动从今日凌晨零时已经停止，昨晚是各候选人冲刺拉票的选前之夜，国民党高雄市长候选人韩国瑜的造势大会涌入15万韩粉，当中277人的光头队最为瞩目，象征照亮高雄277万人口。韩国瑜与妻子李佳芬携手上台，他致辞表示，一个好的市长就是要做好建设、清廉及亲民这三件事，承诺要把高雄变得年轻又有钱，而且绝不贪赃枉法，如果我贪污，我放弃假释。他的竞争对手陈其迈则宣布造势大会，有22万人参加，陈激动落泪，呼吁支持者用选票守护民主，相信寒流会过去，温暖会回来。竞选连任的台北市长柯文哲则在44南村造势，这个场地仅能容纳万人左右，但寓意是做了四年，再做四年。柯文哲昨日多次被问，一旦成功连任会否做好做满任期，他都拒绝响应，被指示有意两年后选总统。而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丁守中则出动前总统马英九站台助选，现任立委蒋家后人蒋万安亦现身，他说国民党没有资源，也没有悲情，只有赢，现场爆发出当选的呼声。分析指出柯玉问鼎总统需大胜或小输。台湾时事评论员南方硕对本报称，蓝绿势力有可能在今次选举后翻转，台湾民众觉得全面执政的民进党很可恶，很多问题都搞不定，最主要的是经济不振，期待有所改变。中评社引述台湾资深传媒人丹厚之指出，柯文哲不是怕输，而是怕赢得不够多，如果大胜，则可被支持者力推参选下届总统，如果小输，也可利用支持者悲愤的情绪继续找下一个位置，最尴尬的是小赢，什么都不要想。丹厚之又说，韩国瑜的情况与柯相反，万一输了，在现场群情激愤下，很可能被推上2020年总统大选之路。南方硕则认为韩国瑜会胜选，而柯文哲唯有在大胜的情况下才可能选总统，小胜或败选都没有希望。中评社引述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黄家树指，一些超出政党视线的边缘人跃上政坛，短期内迅速获得民众的狂热支持，成为政坛巨星，如柯文哲和韩国瑜，这样的第三势力会不断在台湾政坛掀起浪花，代表人物可能经常变化，但若要持久发展，还是需要阻挡或寻求政党支持。人大国关学院另一名学者林宏也认为，第三势力主要体现为反主流政治、构建新政治的理念建构，以及刻意与主流政治保持距离，摆脱传统政党形象，
挑战和破坏既有规则、不走寻常路的具体运作，因为国民党、民进党多次轮替，却无民众满意的政绩，民众在心理上愿意接受其他选择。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11月25日。民进广播电台北京报道。美国之音发表记者丁立的文章。题目是中国官方回应台湾选举结果。刚刚结束的台湾九合一选举是中国内外的华人关注的大事。中国官方有所反应，海外以及中国国内的网民议论纷纷。国台办表示台湾民众希望和平发展，改善经济。中共中央和中国国务院台湾办公室发言人马晓光11月25日说，这次选举的结果反映了广大台湾民众希望继续分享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红利，希望改善经济民生的强烈愿望。马晓光说，我们将继续坚持九二共识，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势力及其活动，团结广大台湾同胞，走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道路。在对两岸关系性质、两岸城市交流性质有正确认知的基础上，我们欢迎台湾更多县市参与两岸城市交流合作。在奥克兰的《北京之春》杂志主编陈维健表示，台湾选举再次展示民主风范，任何政党的胜利都是民主的胜利。蔡英文表示，今天民主给我们上了一课，我们应该接受民意更高的要求。这次选举虽然中共的水军网络煽动操控台商投票，但根本上还是民心决定了选举。有人认为国民党胜是共产党胜，但只要是以选票获胜，都是对那个永不选举强加民意的共产党的打击。在中国的分析人士贺江兵在转推美国之音一条推文时写道，看台湾选举比美国中期选举更激动，谁说华人不能实行民主制度，民主就乱的。不过台湾的民主的确不如美国成熟，比如加上公投什么奥运名字、同性结婚等会削弱投票效能。不过堪称华人民主灯塔了。在美国的评论人士何清莲认为，民进党败选有两大原因，一始终是革命党气质。台湾已经民主化，民进党是执政党，却始终炒作一些政治反对派热衷的话题，比如民主价值、省级之争，甚至介入性少数群体话题。二，蔡从无做地方行政首长经历，实务远逊于清谈人权、民主话题的能力。台湾政治太容易齐平翻覆。在德国的评论人士杨佩昌认为，国民党大翻身大概有三个原因。一，选民意识到还是国民党会拼经济，天天嘴上打统独仗，解决不了腰包问题。二，国民党痛定思痛，深耕基层，赢回选民的心。三，选民的喜新厌旧情绪。在加拿大的民运人士盛雪写道，这次选举并不是民进党和国民党之争，而是台湾民主进程和中共长期渗透之争。这次选举显现台湾民主遇到挫折，但台湾一定要坚强稳重对应，不然接下来就不是国民党和民进党的问题了，而是台湾整个社会需要直接面对共产党了。经常在美国之音中文网的读者评论区留言的网名为回音河的人表示，台湾刚结束的九合一选举是对民主政治的生动诠释。不同党派公开竞争、公正选举、轮流执政、和平有序地进行权力交接，成为民主社会的重要标志。民主政治就是如此，没有永远的执政者。究其民进党此番失败的各种原因，除了自身施政策略的失误外，来自北京的干预发挥了重要的作用。网名为射天狼的推特用户写道，台湾的危机来得如此之快，看似出人意料，实则意料之中。中共多年的渗透、收买、外宣效果终于显现出来。2300万人口的小国，面对中共强权的超限战，心理防线可能已经垮了。这次选举结果显示，台湾人在中共霸凌恐吓、经济诱惑面前进一步退缩。
中共利用民主反民主的超限战法取得重大胜利，台湾前途堪忧。很多中国网民反对台湾独立，而那些希望台湾独立的人，有些是为了维护台湾民主，也有些是唯恐台海不乱，唯恐两岸不战者，他们期盼台湾民进党执政搞台独，突破北京的底线，给北京提供理由，让其武力统一师出有名。有些人不怀好意地在网上留言，希望台独派加快步伐，说求求你们快点独立吧。民进党败选让这后一种人失望。有网民认为，民进党越强大，武力统一台湾的时间越快到来。对于蔡英文辞职，有些网民可能把蔡英文辞去民进党主席职务误解或曲解为辞去总统职务。他们分别调侃道，武统没有奶怎么办，小英你怎么能不干呢，统一大业就靠你了啊。蔡省长你不能走呀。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11月25日。民进广播电台北京报道，美国之音发表记者白话的文章，题目是苏联不愿承认的真相，乌克兰大饥荒85年。在纪念乌克兰大饥荒85周年之际，一批刚公布的解密档案显示，苏联共产党政权曾极力掩盖大饥荒真相，但西方仍然通过各种渠道获得了有关大饥荒的消息。一直到苏联解体前夕，大饥荒议题长期作为禁区被禁止提起和讨论。解密档案精心安排不让访问者看到饥荒。乌克兰在星期六纪念大饥荒85周年。乌克兰国家安全局档案部门为此公布了一批解密档案。这些资料讲述了当时在乌克兰的外国人所了解的大饥荒的景象，以及苏共政权如何通过各种手段掩盖大饥荒真相。30年代的大饥荒爆发期间，法国前总理和激进社会党领袖赫里欧曾访问乌克兰。苏共当局谨慎认真安排了赫里欧的旅行路线，不让他看见那些饥荒遍野的乌克兰农村，而是让这位法国著名政治家参观一些样板式的集体农庄。策略奏效，法国政治家为苏联辩护。苏共当局还下令严禁衣衫褴褛、外表难看的那些挨饿中的农民接近赫里欧，同时也不让在乌克兰定居的法国侨民接触赫里欧。苏共当局的努力获得了效果。赫里欧返回法国后，针对当时西方世界流传的苏联爆发大饥荒的消息，赫里欧为苏联辩护说，他没有看到苏联爆发大饥荒的任何证据。日本公使感受反差，工厂高楼和瘦弱农民。一份告密报告讲述了日本公使在乌克兰旅行的印象。这名日本外交官说，与其他地区的苏联农民相比，乌克兰农民更显得衣着破烂和瘦弱疲惫不堪，与乌克兰工业区顿巴斯正在新建中的大型工厂和高楼大厦以及住宅宿舍相比，这两种景象形成了很大的反差。德国公使，饥荒发生在产粮区，多数村民饿死。德国在乌克兰的总领事馆和外交官是苏共秘密警察的重点监视目标，但德国对乌克兰大饥荒所掌握和了解的情况也最详细。秘密警察的报告谈到了当时德国公使与波兰和日本在乌克兰外交官有关大饥荒的讨论。在所截获的德国公使1933年发回柏林外交部的报告中提到，大饥荒灾难已经席卷整个乌克兰，最主要的特点是所有的饥荒都发生在那些被称为黑土地的产粮区。乌克兰农村中 80% 的村民都已饿死。当局极力掩盖饥荒消息仍能穿透铁幕。乌克兰国家安全局档案机构负责人科古特说，公布的这些档案许多都来自秘密警察，在外国总领事馆和其他外国驻乌克兰机构中卧底县民撰写的报告，还有其他告密材料，以及秘密警察在大饥荒期间对在乌克兰活动的西方外交官和其他外国人的监视和分析资料。科古特说，公开的这些解密档案显示，
虽然苏共当局极力掩盖大饥荒真相，但有关大饥荒的消息仍然能穿过铁幕让国际社会知道。苏共称饥荒报道是谎言，梵蒂冈知道真相。苏共当局当时曾把西方对大饥荒的一些报道称作外国代理人凭空捏造的谎言。十月革命后，苏联国门被逐渐关死。到上个世纪30年代时，就如同今天世界很难了解朝鲜内部所发生的事情一样，外部世界当时都无法弄清苏联国内发生的事件。但西方世界还是能通过许多渠道了解真相。除了外交官的报告外，梵蒂冈也通过在乌克兰境内的天主教徒知道了大饥荒。奥地利主教募捐工程师拍下第一手资料。乌克兰通讯社说，当时的奥地利维也纳红衣主教英尼查可能是世界上第一个公开呼吁帮助大饥荒中乌克兰农民的知名人士。英尼查呼吁国际社会为乌克兰提供援助，并组织了募捐活动，他还特别在维也纳召集了有关的国际讨论会。英尼查的活动得到了奥地利化学工程师维尼伯格的支持。维尼伯格当时在莫斯科郊外的一家工厂中任职，因为工作关系，他曾多次前往乌克兰东部工业重镇哈尔科夫地区出差。维尼伯格当时拍下了大饥荒的许多第一手照片，这些照片被奥地利外交官带出苏联，作为大饥荒的证据，为英尼查主教的募捐活动提供了支持。苏联禁止讨论大饥荒。乌克兰媒体说，苏联时代，在乌克兰，大饥荒作为禁区，当局禁止人们提起和讨论这个话题。直到80年代末时，苏联国内才有人开始研究大饥荒，一些相关资料开始陆续公开发表。但最近几年来，国际上一些有关乌克兰大饥荒研究的重要书籍再次被俄罗斯当局列入到了所谓的极端主义刊物名单中。时事评论人士伊赫洛夫说，在他的印象中，苏共当局一直试图让人们忘记大饥荒。伊赫洛夫，大饥荒议题虽然不像涉及国家机密那样有遭到严厉处罚的风险，但围绕这个议题在前苏联是一片寂静。我的记忆中可能只有一部变相提到大饥荒的文学作品，作者是一位农民作家。还有一部作品讲的是二战结束后两年爆发的饥荒。可能这两位作者都不是知名作家，影响力不大，当局才允许他们的作品出版。让世界知道真相，多国谴责共产主义罪行。乌克兰目前正在推动让世界更多的国家承认大饥荒是对乌克兰人的民族灭绝行动。波兰参议院在乌克兰大饥荒85周年之际特别通过决议谴责共产党政权，同时缅怀饥荒受难者。波兰参议员们说，应该让世界上更多的人知道大饥荒悲剧和共产主义本质。刚刚访问乌克兰的斯洛伐克总统基斯卡星期五在基辅表示，乌克兰大饥荒是一场严重的犯罪行为，大饥荒中饿死的人数甚至超过了今天斯洛伐克人口数量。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11月25日。民进广播电台北京报道，美国之音发表记者朱诺的文章，题目是中国驻巴基斯坦领事馆遇袭，中巴经济走廊再次受阻。中国驻巴基斯坦卡拉奇领事馆于11月23日遭到武装分子袭击，造成两名巴方警卫人员和两名平民死亡，另有三名武装分子被击毙。事发不久后，巴基斯坦俾路支省的分离组织俾路支解放军宣称对此次袭击事件负责。此次袭击事件并非俾路支解放军针对中国人发动的第一起袭击，而俾解也不是巴基斯坦唯一一支分离组织武装。但是与以往袭击不同的是，此次袭击的目标是代表中国官方的外交机构，预示着巴国境内反对中巴政府间关系、反对中巴经济走廊的情绪已经升级到一个新的层面。
俾路支人生活在巴基斯坦、伊朗、阿富汗三国的交界地区，虽然在印巴分治时出于宗教原因加入了巴基斯坦，但一直怀有强烈的民族分离情绪。自上世纪40年代末期到70年代，俾路支人曾先后四次武装对抗巴基斯坦政府，以实现独立的诉求。在苏联阿富汗战争爆发后，巴基斯坦国内矛盾得以转移，俾路支人武装北上抗苏分离运动一度沉寂。然而2000年之后，俾路支民族分离运动卷土重来，一批在阿富汗经受过圣战历练的俾路支年轻人带着武器重归故里，组织起俾路支解放军。从那时起，俾路支解放军发起了多起恐怖袭击活动，袭击的目标主要是针对巴基斯坦的政府机构和公共设施。2013年，中巴经济走廊项目开启后，该项目在俾路支省的一些工程也成为俾路支解放军袭击的目标。2016年9月，巴基斯坦政府曾公布至少44名在中巴经济走廊项目中工作的巴基斯坦工人因恐怖袭击而失去了生命。中国社科院南亚研究中心主任叶海玲曾撰文分析俾路支解放军形成的原因和他们的诉求。叶海玲认为，一方面俾路支仍处于部落时代，部落势力作为传统社会的权势阶层与既得利益者，不愿改变传统社会结构和权力体系；另一方面，巴国政府在该地区的资源开发没能让当地人获得实惠，当地人担心外来人利用开发计划将他们的家园变成殖民地，把他们削弱成少数民族。叶海玲认为，俾路支解放军主张通过暴力手段向巴基斯坦政府争取权利，要求在俾路支矿产资源利益分配中占有更大份额，结束在政府招工当中的歧视性做法，地方势力在瓜达尔建设工程中发挥更大实质性作用等。英国皇家联合服务研究所国际安全部主任潘图奇在《南华早报》上撰文指出，早在中巴经济走廊项目开启之前，就至少有七名中国援巴工程人员死于俾路支解放军之手。近年来，针对中国公民和中资工程的恐怖袭击呈逐渐增长的趋势，而且这些袭击不仅限于俾路支省，在毗邻该省的信德省，类似的事件也时有发生。实际上，此次袭击事件中，中国领事馆所在的卡拉奇就是位于信德省的城市。潘图奇指出，2016年5月发生在卡拉奇的一起爆炸事件炸伤了一名中国工人，在爆炸现场发现的一张纸条上写着，我们将反对所有对抗信德人的项目，包括中巴经济走廊。一年后，一颗炸弹在中国车队经过卡西姆港之后被引爆，信德革命军随后宣称对袭击事件负责，并警告中国人不要参与任何违反信德人利益的项目。去年5月，两名中国青年在俾路支省首府奎达被绑架后遇害，随后巴基斯坦方面报道，这两人并非中巴经济走廊的工作人员，而是在当地传教的基督教会人士。今年8月，一位俾路支分离组织领导人的儿子携带自杀炸弹冲向一辆载着中国工程人员的巴士，炸伤了三名中国工人。这是在此次领事馆袭击事件之前最近的一起针对中国人的袭击事件。叶海玲在几年前的文章中曾警告说，俾路支省目前是中国海外利益受恐怖主义影响最严重的区域，而俾解是这一地区中国海外利益的主要威胁。不过，当时俾解在当地的袭击活动还并非直接针对中国。叶海玲曾抱有希望地表示，俾解袭击中国目标是间接路线战略的产物，即通过袭击中国目标来要挟中央政府做出让步。该组织袭击中国目标战略的间接性及其与当地部落之间的关系，为中国海外利益规避危险提供了可能。今年2月，英国金融时报报道，有三位畏惧姓名的巴基斯坦官员透露，
中国方面于近五年来多次试图与俾路支的分离组织进行私下谈判，以确保中国在当地投资的利益和人员的安全。不过，中国官方和俾路支解放军都否认了有过类似的接触。俾解领导人亚斯拉姆·俾路支对外表示，我们的人每天都在消失，他们被杀害，房屋遭到洗劫和烧毁。在这种情况下，任何与中国的对话都是不可能的。我们拒绝这样的提议。今年8月引爆针对中国工程人员巴士的自杀炸弹的人，正是亚斯拉姆·俾路支的儿子瑞罕。他在袭击前准备的视频声明中说，我要以此行动让中国及其人民意识到，如果没有俾路支人民的同意，任何试图干预俾路支问题的人都会面对俾路支。中巴经济走廊是中国一带一路倡议的旗舰项目，该走廊的主要工程之一瓜达尔港口项目正是在俾路支省。潘图奇认为，尽管巴基斯坦为中国工程人员提供了强大的安保工作，但是这并不能解决根本问题。潘图奇表示，对于分离组织来说，巴基斯坦政府是最终的敌人，作为伊斯兰堡最亲密的朋友，北京难免因这层关系而成为袭击目标。而且当地人没觉得他们从中巴经济走廊当中受益了。他进一步指出，类似的问题在一带一路沿线的其他国家也会出现的，解决分裂主义是一个长期的问题，答案只能在政治对话中才能找到，而加大基础设施建设和矿业投资并不能解决问题，相反，还可能会加剧这些问题。印度政府一直否认帮助俾路支的分离组织。这次袭击中国领事馆事件之后，印度政府很快就发表声明，谴责了这种暴力行为，并呼吁迅速将肇事者绳之以法。巴基斯坦和英国已经将俾路支解放军列为恐怖组织。多年来，巴基斯坦曾指责印度政府是俾解背后的金主和支持者。一些印度政治分析人士也曾建议，印度政府应该加大支持巴基斯坦内部分离势力的力度，作为对巴基斯坦支持印度境内穆斯林反政府武装的回应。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在安卓系统下下载并使用民镜之声 APP。 首先进入安卓手机或平板电脑的 Play Store， 在最上方搜索栏输入民镜之声汉语拼音或者中文，之后您就会看到民镜之声 APP 的图标，点击图标右边的下载标志，软件就会自动下载到您的桌面上。回到手机桌面，找到民镜之声的图标，点击并进入民镜之声 APP。 进入民镜之声 APP 后，您会看到在最上面有四个选项，分别是广播、随选播放、热门排行和击赏。广播一栏是正在实时播出的民镜节目，随选播放一栏是民镜节目的列表，热门排行一栏是民镜24小时3天到一周时间内最受欢迎的节目。在最右边的击赏一栏，您可以选择不同的打赏金额来支持民镜。下载民镜之声 APP， 随时随地了解全球大事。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在苹果 iOS 系统下下载并使用民镜之声 APP。 首先进入您手机的 App Store， 也就是苹果应用商店，在搜索栏输入民镜之声汉语拼音或者中文，之后您就会看到民镜之声 APP 的图标，点击图标右上角的云状下载标志，软件就会自动下载到您的手机桌面上。您可以选择下载之后立即点击 Open 打开民镜之声 APP。 进入民镜之声 APP 后，您会看到在最上面有三个选项，分别是广播、随选播放和热门排行。广播一栏是正在实时播出的民镜节目，随选播放一栏是民镜节目的列表，
点击随选清单右边的倒三角形，你会看到明镜所有栏目的名称。选择你想收听的栏目，比如明镜的英文新闻 News Always On， 您就可以专门收听一个栏目的节目。热门排行一栏是明镜24小时3天到一周时间内最受欢迎的节目。在这一栏，您可以找到明镜观众最关注的节目。明镜之声 APP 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连接到明镜的 YouTube 频道观看视频。具体方法是点击明镜之声 APP 左上角的目录标志，会出现一个菜单，在菜单的最后一行是订阅明镜选项，明镜之声 APP 会自动连接到明镜火拍的视频主页，在这里您就可以收看到明镜火拍的所有节目。下载明镜之声 APP， 随时随地了解全球大事，中国与世界每时每刻的变化。随时随地可以听到，请您立即下载明镜之声 APP， 您的随身收音机。